朱玲玲公开亮相，58岁的她看上去依旧是光彩照人。说起自己的两个儿子霍启刚和霍启山，作为母亲的她一下子有了话题。唔会倾到佢点样追女仔啊，咁嗰啲唔会噶，佢会同我讲佢自己工作啊忙嗰啲嘢噶吓。二儿子霍启山今年33岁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一直要忙事业，所以无暇顾及个人感情问题。做妈妈的自然也是十分的关心。听说儿子和何家千金何超莲交往，他也希望找机会和儿子聊聊呢。其实我都是在杂志看到他，我自己不识的，是吧？相比较来说，大儿子霍启刚和儿媳郭晶晶就让妈妈省心了不少。2013年生下霍中熙，现在朱玲玲也有点贪心，想让儿子儿媳能够再添个二胎呢。想就想。因为现在生出一个都这么得意了，希望生多一个，生不是难的嘛，凑才难的嘛，所以他们如果两个人搞定，就爱多一个咯。行了，在线编辑不到。